有很多朋友们想焊出来二宝焊的鱼鳞纹，今天教给大家如何能够焊出这样的焊缝。首先，我们来说一下二宝焊焊丝伸出的长度，一般在12毫米到18毫米之间。在焊接内焊时，焊腔与下侧夹角大概为80度，这样呢，咱们能够有效的防止铁水下坠。在焊接手法上，我们可以采用锯齿形摆动，当然也可以带点反月牙形运条。想要焊出鱼鳞纹，首先我们胯部要略微的大一点，那也就是说咱们往前摆的时候呢，距离稍微拉开一点，这样才能够出来明显的纹路。填充剩余1毫米的余量，这样能够有效的防止盖面过高。焊丝在摆动到两侧的时候啊，焊丝要略微的停一停。首先我们来看啊，焊丝并不是说直接摆到边缘上，而是说摆到边缘以里，在这个位置稍微一停，让铁水把边缘盖住，咱们再向回摆啊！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并不是焊丝直接烧到两边的。还有一个是如何能够保证焊出均匀的鱼鳞纹呢？那咱们往前的胯部得有一个参照。咱们来看啊，焊丝在摆动的时候，我应该是摆到之前铁水的前沿，往这摆也是摆到铁水前沿。那也就是说，我每次摆动都找一个参照点，这样出来的成型呢才会均匀一致。大家看，现在是咱们在焊接操作时，焊丝摆到铁水前沿停留，这样才能够出来均匀的鱼鳞纹。这是咱们最后的焊物成型。喜欢的老铁们别忘了给个鼓励的双击，感谢大家。